大家的狗子都爱洗澡吗？雅虎超爱洗澡，他不抢吃不抢喝，却总爱抢澡堂子。昨天我不是给妞妞洗澡了吗？没给他洗，他就各种闹脾气，结果哎呦我的妈，被老婆凶了也老实了。不是我不给他洗，是他前天刚洗完，总水洗的话对他皮肤也不好。哎，给他干洗一下吧。这是我给他们日常清洁的免洗湿巾，它是口袋设计，擦洗方便，里面还含有氨基酸，清洁的同时还可以呵护毛发。家里如果有害怕洗澡的小猫咪，爱干净的小狗子，那就备几袋吧。好了，洗好了，玩去吧。